所美丽可闻道，一人一世小姑娘，那说没人不想要，只要说得对，管啥想不想，我来世世也无妨。一姑娘，我就听你讲一讲，我家许配那家年轻郎，就是东村的李小文，怎么去世不问道，派了什么去城里要用你讲，年轻姑娘得忘当，好生生呀为因子要陪相当，陪相当，管三人家陪我讲。